年龄相差过大的爷孙恋通常都不被外人看好。越南一名老龄80岁的老人特朗努恩和楚王遇见了27岁的索安丹德斯恩，两人相恋不久就决定步入礼堂，当时就在越南掀起轰动，无数人唱衰。如今12年过去，媒体也公开了这对爷孙恋的现况。爷孙恋婚后过了12年，两人还是很幸福。图网络图片，根据报道，特朗在过去曾有过三段婚姻，但索安不顾外界眼光，决意要与相差53岁的爱人结婚。这段爷孙恋曝光后造成了轰动，不少人唱衰和嘲讽他们。如今距离那场婚礼已过了12年，这对爷孙恋夫妻还是过得幸福又美满，膝下育有一对儿女。老龄92岁的特朗经营住一家有机农场，尽管年事已高，但身体仍相当硬朗，在家还会帮忙妻子煮饭及洗碗。特朗认为帮助妻子做家务是作为丈夫的责任。特朗在家会帮忙妻子煮饭。图网络图片，特朗表示，维持长久幸福的秘诀就是礼让。即使夫妻俩也会为了小事产生矛盾，但他们几乎不吵架，会理性倾听彼此意见，最后各退一步达成共识。又因为特朗年事已高，为了健康着想，他每天早上花费30分钟锻炼身体，而为了维系家庭和谐，他会特意在晚上花一个小时陪伴孩子。夫妻俩也会在睡前谈心聊天，这或许就是两人感情能历久不衰的诀窍。一家四口过得幸福美满。图网络图片，索安受访时害羞表示，虽然两人已经结婚12年，但特朗仍如一如往常的体贴负责，两人的生活就像热恋期一样，而且丈夫会记住每一次的结婚纪念日或生日，在下班后替他做最爱吃的料理，甚至在花园种他最爱的花。索安也回忆当初生二胎时的状况，当时他感到忐忑又忧心，但丈夫却给予了满满的安全感，也让他确信这段婚姻绝对是正确的决定。